这样子异常的声音呢？这个声音震耳欲聋，当然你的心也会开始非常的痛，因为你的车可能出现了问题了。今天的汽车小学堂就要好好的告诉大家有关于我们汽车上面有哪一些问题，我们可以来检视呢？欢迎小坦，小坦，是。刚才这个是怎么回事？这台车很恐怖吧？这个声音实在是非常的不舒服，对不对？它要爆炸了吗？对，不是，这个其实冬天我们会比较常遇到这个问题，就因为皮带可能老旧，或是龟裂，或是它没有弹性的。那大部分冬天为什么会比较容易发生？因为冬天比较潮湿，对，所以皮带在运转的过程中，它可能会跟皮带盘打滑掉，所以就会有这个声音。哦，所以其实刚才那个滴的那种声音啊，基本上它是皮带的问题。对，如果我们一般来说，你如果刚发动车，大概30秒内左右，大概声音就可以消音的话，那你可能皮带可能就需要去稍微做调紧，或者是去检查一下它有没有像今天带来这个皮带有龟裂掉。已经龟裂了。对。所以它龟裂的话会有什么样的状况？龟裂变成它的摩擦系数变得非常的差，所以它就会打滑。那一般来说有可能还有一个原因，如果你的30秒之后，你声音还是一直保持在，你可能沿路开，不管开冷气、开转方向机都会有这个声音，那你可能就要去检查，你可能是舵轮，或是皮带，甚至有可能已经像今天这样起毛，对，它太松了，它就有可能就会到时候就断掉了。那现在的车子比较不会像早期的车会有这个问题，因为早期的车是我一条皮带，我可能就负责一个发动机帮浦、一个水帮浦，或者是发动机。那现在的车就是一条全部一起，它有个张力器，所以你在收放油门的时候，它比较皮带不会受到拉扯，所以它的皮带寿命会比较长。对。所以其实不论什么样新款或者是旧款的车，只要听到你的正常的就引擎发动的时候有一些不一样的声音，跟你平常新车的时候开起来的声音是不太一样的，这时候就要特别注意一下。当然，我们发动引擎之后呢，有很多老司机都会这样，对，敲一敲，或者是轮拱，没错，踢一踢，踹一踹。哎，这是为什么要做这些动作呢？其实。这个就是怕浪啊，其实小猫小动物跑到你车上，对，因为我们一般来说，你如果是停室外，或者是你的停一个大空旷的地方，那我们车内皮实虽然有下护板会保护住，可是小动物它需要取暖嘛，你车停的时候它有一些温度，它可以避寒。对，所以呢，我们一般来说，我可能会建议说，发动前就先拍一下引擎盖，跟他说，我要来开车，赶快离开。像我昨天才有一个同行分享一篇文章，发生惨案，就是一只小猫，它躲在不应该躲的地方取暖，就是在我们一般的散热排跟风扇叶中间，因为它很小，它可能躲在对，主要是水箱跟风扇中间，它有可能是受到那个狗或追，它紧张才会躲进去，或者是说它真的是因为你刚回到家之后，那个停车嘛，然后它现在引擎还有点热度，对，所以它发动之后，它就开个暖气，风扇开始走，就把它惨案。对，所以其实观众朋友不要觉得说就是现在有很多的车子都有这个下护板，但是因为小猫它真的有软骨功，不论在小地方，它是真的就可以这样子，就这样转。对，还有山区会有可能有蛇，我们还遇过那个蛇躲在引擎室里面，然后也是整个就是也是惨案。对，我打那个引擎盖，那个它来不及走，自己会跑出去吗？它来不及走，因为可能有的地方现在天气比较暖和，蛇的冬眠时间变得很短，所以它可能需要有点温度的时候，它就赶快躲进去里面。对，其实如果你可以的话，你时间没有那么紧迫，我是建议你稍微引擎盖开一下，顺便巡一下。会比较安全啦，尤其是停在室外的车，对，或者是山区，对。那如果说我们要检查，除了引擎盖啦，甚至于在轮胎跟那个轮毂中间，是可能猫咪会躲在上面嘛？那甚至于像有时候我们在排气管后面，狗狗可能也会在跟那个地方嘛，对不对？对，所以一般来说，看一下车底下有没有异物啦，对，也比较放心，因为狗有的时候警觉性不是这么的高，尤其是有比较年迈的狗。对啊，所以尤其在冬天的时候，我们尽量呢多一个小动作，其实呢就能够保护到这些小朋友啦。对，没错。当然，除了这个之外呢，像我们冬天啊，其实我们上车之后，因为天气好冷哦，即使我们穿再多，那我们坐到车内通常都会把外套脱掉嘛。对。这时候可能第一件事情就是开启暖气，没错。然后开暖气，大家有没有想过，到底暖气是从哪里来的？其实暖气呢，就是顾名思义，引擎的废热。其实暖气是从用水箱的热度，然后车内有一个散热排，然后会引水进来。那一般来说，我们暖气系统大概有分
温控的或者是手动，像早期的车，你可能会有一个蓝色跟红色的区间，对，你自己要去选。是，对，那你等于是我们车发动当下，因为引擎热度不够，所以你的暖气是不会太热的。对，所以我们一般来说，你可能就先开到一半，然后让它稍微运转一下，稍微暖一点，再把水放进来。那现在的车都是走电磁阀，就是恒温，所以你不会有这个红色的东西让你旋转。对。对。所以呢，大家就知道说，哦，原来是暖气是从这边而来的。对。但是我们通常都在想说，像有一次我开的时候，我开暖气，我想说，到底是开暖气比较省油呢，还是开冷气比较省油？到底是哪一个呢？会耗你的油呢？黄总，暖气啊，如果是透过我们现在我们知道我们的设计原理，就是它有一个热水这个透过风门进来那当然它是不会耗我们的这个能源嘛，对不对？但是呢，冷气因为它需要靠压缩机，那一定会耗。但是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如果你是纯粹把 AC 关掉，那这个暖气一定是没有特别的影响到我们的油耗。对。但是呢，习惯上你也知道，纯粹的暖气有时候太闷太燥，我们一般会配合 AC 开关，也就是它的冷气会去做一些调节。那这个时候多多少少还是会消耗一点，所以理论上来讲，这个一定还是会有一点耗油。但是以目前车子的设计水准来讲，其实这个油耗的比例啊，说实在，我们开车就是要舒服嘛。在我的感觉里面，其实是不用太在意这一个部分。对。但是大部分人啊，就是我周围有很多朋友，他们其实不太喜欢开暖气，因为呢很容易就是说玻璃会起雾的一个状况。所以庞头老师，这时候我们真的是冬天又很冷，可是又想开暖气，可是又不想要让我们的这个玻璃起雾，应该要怎么处理呢？是延续刚才黄总提的我大概跟我们观众解释一下所谓空调大概是怎么样的原理我们知道空调呢，我们就是一个 AC 就是 air conditioner 空调，它不是冷气，它是空调。但是你 AC 按下去，那个绿灯亮起来之后呢，表示呢，现在压缩机是会被启动的。那刚才黄总有提到，压缩机被启动，表示说你动力要去拖这个压缩机，那一定是耗油。那你 AC 如果按掉的话呢，就是压缩机是不会被启动的，这空转的就不会耗油嘛。但是呢，现在很少人会管什么 AC 不 AC 啊。所以暖不暖气，应该就是说我的温度是调到30度。还是调到16度，就是这样子而已嘛，对不对？那刚才黄总有提到说所谓闷热的问题，我今天解释一下我现在手上有2片东西左边这一片呢但这片是一个cooler，我们就把它当做呢，它是一个会发冷的一般我们学名叫蒸发器蒸发器就是说，当压缩机启动的时候呢，这一片就会变很冰，大概0度，接近0度，非常非常冰。那你看它这上面。为什么一格一格很多小格子，就是要增加跟空气的接触面积嘛。所以呢，你今天空气经过它很冷，它很冰。那经过它之后呢，背面单就变冷空气，然后同时冷气会滴水，对不对？就这个时候湿空气呢，经过这个冰降温之后呢，会滴水滴下来，然后变冷空气跑出去。那滴下来的意思就是说呢，这冷空气是干冷的空气，干冷但我刚才讲这一片有时候大概就1度2度而已。那你现在空气经过它之后，哎呦，好冷搞半剩个7度8度，那吹出来很冰，那怎么办呢？所以呢，后面马上跟着这一片，这片就是真的，这片就是所谓刚才小坦提到的这个所谓的暖气的散热片，这是在车内的在车内的好，再讲一次一般的那个室温空气经过这一片发冷的蒸发器，变成干冷的空气之后呢，接着再吹到这一片散热器。那这散热器大家看到是不是有三个水孔？为什么3个呢？因为现在不是左右恒温吗？单独恒温，它中间这一管呢，就是刚才黄总提到的，引擎的冷却水大概都80度到100度，很热嘛，你就灌进来。灌进来之后呢，左边这一块呢，就负责呢驾驶座这一边的热度，右边那一块呢就是乘客座的热度。然后呢，出去的这2管各有一个阀门，刚才小坦有提到的，古早的时候就是旋钮嘛。就拉一个钢索，跟开水龙头是一样的。有个蓝的跟红的这样。对，就是你转越大的时候呢，这个水的回流就越大，水越大，但就越热嘛。OK， 那你关小的时候呢，水流得很慢，这个就冷，因为前面是干冷的空气进来之后马上被冷却掉。那现在都是恒温我刚才讲都数字，比如说你现在调个什么20度好了。哇，前面那空气压缩机那个弄的哇7度8度好冷的怎么办？经过这个地方呢，加热加到大概17、8度。那17、8度怎么来的呢？就是呢这个热水这一部分，它那个阀门不用你转电脑自己控制，
里面是一个脉冲，哒哒哒哒哒哒，会听到声音。有时候你仔细听，会听到那个冷气好像哒哒哒哒哒哒哒，就是一个脉冲在决定呢这个水要经过多少。也就是说呢，空调是经过一冷一热，最后才经过风管到你的空调管吹出来。对，所以现在大家听懂了哈。所以为什么我们刚才讲说呢？哎，你为什么要有这个舒适的不管干冷或干热啦，你一定要 AC 启动。对 ，AC 启动呢，好，就压缩机启动了，耗油哦，才会有干的空气。那你热或冷就决定你后面这个暖气给它升温多少。所以呢，我是建议了哈，刚才黄总也做了一个很重要的注解嘛。第一个是舒适，第二个是安全，因为起雾很糟糕，非常不安全。所以呢，那个油耗如果说还是在一个可以接受范围之内的话 ，AC 呢，由于台湾那么湿热哈，一年四季 AC 都要在 on 的状态，都要启动，才会有干这件事情。那至于你后面到底要干冷还干热呢，就透过你那个恒温的空调的温度上下去调整。对，应该这样就最 OK 了啦。哦，可是那个庞德老师，像除了我们车内啊要让它比较热一点点啊，除了这个空调的部分之外呢，现在有很多的那个电热椅。那如果说有这种电热椅的话，它是不是会比较损伤那种所谓的椅子的部分啊？是，这个电热椅是这样，电热椅里面其实就是像家里那种卤素灯泡一样，就电热丝嘛。它那东西是埋在我们的椅垫底下，当然你想就知道，那绝对是一个很吃电的东西。那其实车上我们知道，我们刚才讲压缩机不是会重拖引擎吗？其实发电机也会拖引擎，但发电机它对引擎要拖多少呢？决定于你的耗电量。所以你车上呢，只要耗电的东西越多，那个发电机就会让引擎承载更多的负载。所以当然电热椅是个耗电的嘛。我一上车，每个人都在开电热椅，然后又开大灯，又开风扇，又开音响，当然相对来讲是比较耗油的。那会不会损伤我们的皮椅啊？这个我想应该不会，因为其实我们有时候还帮客人做设定嘛，哈，就是比如说一些高级车有电热椅啊，你可能只知道启动这个 low 啊、middle 跟 high 啊，对，但其他的温度是可以被设定的。一般我们的经验啦，就算说你设到最高温的那一档，都不会超过50度，所以比人体多一点点，我倒不觉得说会对这个皮椅造成什么伤害，应该是不会。想开就开，只是你要知道用电就一定会相对耗油，但是呢，如同黄总讲的。微乎其微啦，为了舒适还是用吧。还有另外一个呢，比较耗油，就是通常在发动引擎的时候嘛。那尤其是在冬天的时候，我们发动引擎的时候，有时候你会发现后面排气管啊是很多的白烟。这时候你可能想说，是不是因为只是冬天的关系，所以通常就像我们冬天讲话的时候，有时候太冷的话，会有一些水蒸气出来嘛。但是有时候呢，我们要分辨一下到底是车子有问题，应该怎么分辨呢？小谭？其实冬天冒白烟的这是水蒸气，就跟刚刚关于讲的，就是热空气跟冷空气结合之后会产生一个雾气嘛。那我们一般来说，如果你的车热车之后你还在冒白烟，然后会有一个辛辣的味道，那你的车可能就要修了。你可能就是辛辣的味道。对，因为不管呛的味道是不是，对，会有一个油耗味、焦味。哦，焦味。对，那个就是你的车已经在吃机油了。那我们一般来说，冒烟出来离排气管大概30公分左右，如果是雾气，它应该就会烟消云散，对，就看不到。如果你的出来超过1公尺，你车都开走了，你还看得到你的烟，那你可能车子就准备要大修了。对，其实那个味道在小人讲可能不是很好分辨哈，你就大概这样想象一下好了。家里那个煮热水那个水壶那个水蒸气哈，那个形状，对，跟呢你在烤肉的时候那个 barbecue 啊冒出来烟不太一样吧？不太一样哈。对，所以小冉刚才讲的，就如果说是像家里冒出来那种煮热水那种水蒸气，那没事。好，尤其天冷，因为你排气管出来一定是所谓的水蒸气嘛。那天热没事，天冷的时候就会有那种白色的颜色。但如果是像 barbecue 那种烟的话，或抽烟那种烟的话，那表示你烧机油了。然后白烟的话呢是烧机油，如果是呢这种黑烟的话呢，表示你的燃烧不完全。所以烧机油的话，就是要拆引擎啊，可能换油封啊，换活塞环啊，那工程很浩大。但如果说是这种黑烟的话，表示燃烧不完全，那可能接个电脑看看是不是哪个这个感应器不对啊，或者喷嘴脏啊，反而工程事小。所以呢，看到蓝白烟代级比较大条啦。对，所以其实大家在发动引擎的时候要稍微检查一下，注意一下自己的爱车。还有刚才其实小谭有讲到了一个所谓的热车这件事情，最近真的争议非常的多。我也常常在问一些专家，但是每一个人讲的都不一样哦。我们要问一下黄总，以前的人爸爸都会说我要热车，而且我爸热车热超久的，半个小时下去，爸你还没走啊？哦，我在热车，我都说有需要热这么久吗？黄总？
我想热车这个议题讲的太多了哈。我想今天我会想要从全方位来谈热车这件事情。如果你的车是30年前的车，你还非得热车不可。没错，因为那有 Q 女有主风门，你不热车怎么走？抖得不得了。但是呢，时序到了今天，大家开的车其实都很先进。那其实热车这一件事情还要分2件事。第一个，有一种说法是完全不用热车，发动以后大概10-20秒油打上来，这听起来也是似是而非。为什么？如果你买的是日系车，有些转速冷车是拉到1000多转，对，你会觉得你现在入档适合吗？可能会受伤，所以你大概要等个1-2分钟，让它怠速往下。可是很多欧洲先进的车，它其实大概在1000转上下，你大概20-30秒就可以走，是没有问题的。那另外来了，热车的观念难道只是引擎发热吗？我们是不是有一个观念，就是说这个车子还有来令片，还有轮胎，另外一个我们比较形而上来看，人坐进车子里面，如果在地下室它是幽暗的空间，你适合一上去就加速油门吗？我们是不是可以在热车的时候大概30秒、1分钟可以走了，我们慢慢的蠕行，慢慢的走。让在行驶的当中，轮胎也加温了，然后这个来令片也稍微磨损一下，然后变速箱也开始有温度的感觉。经过个5分钟走，其实这5分钟还可以看到很多美好的事物，那么急干嘛？是的。那这个时候是全方位的热车，我觉得这才是对的。但有一个问题问黄总，是就是你上车你要热车对不对？比如30秒1分钟，那这时候我可以先开一下冷气吗？还是说其实热完车之后再开冷气？我可以同时做这件事情，还是说要分开？这个就好比说有人在问我说，我们熄火的时候要不要把那个什么 AC 关掉，把音响关掉？我都有关。其实现在的车做得非常完美了，都不需要去处理这一件事情。我还没有看过因为没有关或有开而影响到车子寿命的，所以你就尽情享受科技带给你的乐趣吧。如果你还要这么担心的话，那你也太瞧不起这些汽车工程师了。通常有这个习惯的人，我们看比较多，都是那个按钮被你按坏掉，因为你每天在按变白色。对对对，我上次在示范那个欧洲车那个按钮。本来有上面有漆有 icon， 被你按得白白脱漆，就有点太常去按它了。刚才黄总讲了，那我也延续讲一下，就是说，因为现在车子比如说你本来是有开 AC on， 熄火是 AC 是 on， 所以你会担心说，那我启动的那一当儿，哇，不是发电机、压缩机都同时启动，是，那我的启动马达不是很受力吗？电瓶不是也受力吗？那刚才黄总有提到，现在车都很先进的，什么动作都是来自于电脑，电脑知道你现在是启动，即使你 AC 是 on 的。但其实呢，它的电在那个瞬间是不会传导到你的那个压缩机，即使你是 on 的哦。所以，发动起来的电脑知道我发动喽。这个时候你 AC on 的话，它才送讯号给压缩机才启动，所以不会有那一瞬间发生什么事情，不会这样子。那另外刚才提到暖车我今天有在这，我特别跟各位分享一下，为什么要暖车？因为所谓的 working temperature 嘛。一般车子大概就80度到90度是它最佳的状态。那最佳状态里面牵涉当然非常多。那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这是一个活塞嘛，上面有这个活塞环，大家有看到活塞环嘛，对不对？有看到活塞环好，那基本上这个活塞环呢，它放到气缸里面的时候是被挤压，有看到缺口挤压成跟这活塞差不多的一个大小，被挤得小小的。那活塞环要干嘛呢？就是说你在气缸里面上下运行的时候呢，它确定你跟活塞壁是非常密合的，是要密合。但是你看，为什么要有一个缺口？为什么要缺口？因为热胀冷缩嘛。对。我今天呢，冷的时候呢，可能缺口，比如说有那么宽好了；热的时候呢，缩得更小。但是呢，几乎所有的车厂为求安全，因为有时候引擎会所谓的过热嘛，那你热太多的时候，是不是碰在一起？甚至于呢，我膨胀到超过气缸的直径的时候会怎么样？刮缸，甚至于熔毁嘛，是不是这样子？所以呢，我们在学汽车学的时候都知道，包括活塞环，包括这个活塞，你真的用精密仪器去量的时候呢，它是椭圆形的哦，你不要不相信哦，你看起来是圆的嘛，对我看起来是圆的，对，气缸是完全真圆，但是活塞是有一点点的椭圆，那也是为了让它呢，在达到 working temperature 的时候，那很重要哦，到达那个工作温度的时候，因为热胀冷缩材质的问题。它会膨胀成刚好是真圆，所以你今天在没有达到那个 working temperature 的时候，引擎效率是低，它根本封不住，甚至还有点吃机油，也没力。所以短时间的一个暖车，但是我觉得暖车不应该在原地啦，在欧洲有些国家甚至是法令禁止的，因为触媒转化器
它必须要升温到300-400度以上才会过滤嘛。那个温度就来自于你的排气，所以你原地一发动之后呢，刚开始那几分钟哦，那个毒气很毒的。对。所以令尊如果在那边原地这个暖车，其实老人家就是这样，你跟他讲，他觉得你不懂。对，毒气很毒。对，所以最好发动的时候就缓行。要记得我讲的，活塞都还没增援哦，没有效率哦，慢慢的缓行，边缓行呢，边把车子呢进入一个 working temperature 就 OK 了。哦，所以其实庞德老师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过度的暖车反而对于就是其实也容易那个引发积碳的产生，还有就是你不对的暖车方式，比如说我们在原地的话，其实根本就是不好的。那个毒气光你闻到就很糟糕，有一来是些会这样毒气嘛，对，一发动，爸爸上车一发动，然后刚好太太小孩才陆续要从后面上车，对，就闻到最毒的那一口气啊！而且我爸都在4周检测，然后检查了老半天哦，大概差不多15到30分钟。所以这时候我们真的不需要过度的暖车，因为其实，在过度的暖车的时候，小坦是不是说我们有可能会让引擎容易产生严重的积碳的产生呢？对，实际上刚刚庞德老师讲的那个，我今天也有带一个活塞，这个是积碳比较严重的。积碳这个怎么看得出来？这个上面都有一层垢。嗯。其实积碳大部分都是胶质跟碳化物，然后因为不容易清掉哦。对，这个都基本上你活塞面这个部分是不太好清的，包括所有的空气流动的部分，它都会产生一些胶质。那我们为什么说不当的热车，或者是说你什么情况下你开车会容易造成积碳？积碳大部分都是你低速、低压的时候，或者是塞车，你可能就缓起步。那一部分你的供油量其实是比较大的，可是活塞这个温度其实都还没有到达那些所谓可以排放掉或者是完全燃烧的状况。那你的没有高温没有高压，你这个碳就没办法完全烧啊，所以你的排气管有可能堵在触媒转换器。所以一般来说，跑市区的车的积碳的比例会比常跑高速公路的车会来得高。像我一样，就是都在市区。对，尤其是有些比较高品牌端的车，因为它本身车子也可能比较重，所以它在起步那一刹那，它其实供油的动能的损耗会稍微大一点点。所以现在其实啊，在网络上啊，还有很多的一些车友们，他们就开始很热烈的在讨论说，现在我们到底要怎么样来我们清我们的引擎的积碳？我们现在就要请庞德老师来教大家，同时也告诉大家一些正确的观念，可以预防你稍微让你的这个积碳呢，能够不要这么快就可以累积起来，甚至于有不同的引擎形式，基本上呢，它就是累积的积碳也是不一样的。我们一起来看看。OK， 关于我们讲积碳啊，这个名称从小听到大，车友间都很喜欢讲说，哇，积碳啊，所以怎样怎样怎样。其实不见得什么症状都跟积碳有关哦，必须第一个先澄清一下，因为你看引擎在运转哈，刚才小坦也有提过嘛，你有气有油在燃烧，然后呢，尤其用慢速的话，势必会残留一下。你看这个本来都应该亮亮金属色的，那个都变成黑黑的，包括气门哦，所以这也算是积碳吗？对，只要黑的就是积碳哦。好。但是我说实在的，你今天如果全新车哈都是亮亮的嘛，对，你只要一发动，哪怕呢只要10分钟，其实也开始慢慢的黑了，没有这么快，没有不积碳这件事情哦。就是说呢，今天积碳有一定的可以接受的量，好，比如说你积碳累积到一个程度之后呢，你燃烧，然后空气不断的在跑嘛，会自动的剥离，包括气门也是一样，活塞顶甚至上面燃烧室也是会慢慢的剥离。剥离的一定程度之后呢，其实运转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车子因为老了，哇，累积的太多了，剥离不了了，太脏了，剥离都不够了哈。对。那积碳最容易形成就是说，我们上次在讲压缩嘛，对不对？是。你压缩到顶的时候呢，到那个正确的点火时间，火星塞啪给你一个火，啪就燃烧嘛。对。但积碳就是说，我火星塞还没点哦，但是因为里面很多 BBQ 的这种碳啊，有那个碳粒啊，它自己升温，因为有碳就容易烧起来。火星塞还没点，它先帮你点，然后呢，到那个时间之后，火星塞又点，被点了2次，所以引擎叮叮咣咣、哒乱七八糟的，这就是积碳。OK， 所以呢，我们想这个一直去修理厂啊或保养厂有没有？尤其那什么1万3万大保养啊，对不对？来清个积碳吧。是，去原厂它也是，它会帮你清积碳吗？那个保养公单都有这一条嘛，对不对？比较便宜的就是说，在你的油箱倒一点那个所谓的清积碳剂或燃烧式除碳剂。比较便宜，对，比较贵的呢，哇，可能掉个点，对，掉点滴嘛，对不对？掉点滴哈，之前有讲过，它其实就是透过呢，我今天把这一个进气歧管都带来了哈，这是进气歧管，转过来好了哈 ，OK，
好，这个地方是油门嘛，好，油门嘛，哈，我们看一下，哈，这样转哈，这样转呢，好转，那看到里面吗？里面有个就打开了嘛，有哈，哎，这里吗？啊，里面那一片，哦，里面那一片有，里面那一片有看到哈，啊，里面那一片打开了哈，外面这个是防滑系统哈，你踩油门了之后呢，这边电脑再帮你关起来，哦，这以前的车还这个样子哈，好，这地方吸气嘛，我们所以踩油门就是踩这个动作，对，一踩空气吸进来，吸进来开始有动力嘛，好。那其实呢，积碳都来自于哪里？我们转过来哈。哇，这好脏哦，所以要换一下戴手套。你看，哎呦，救命啊，乌漆嘛黑的，有没有？你看这哈，来，我来就好了哈。哇，吓死人了！所以这边都是积碳哦。对，你看多脏哈。哎，讲到这里呢，现在比较眼尖的观众应该想到，刚刚不是讲都是燃烧才会有积碳吗？这地方进气歧管为什么会有积碳？对你空气吸进来。这里吸到燃烧室，为什么这个地方还没燃烧也会有碳呢？这部分我想是今天要讲的一个很大的重点哈。有一个名词叫做 PVC 啦，PVC 阀，这个叫做 positive crankcase 就是曲轴 crankcase ventilation， 就是我们看哈，我们不但讲引擎，然后活塞这样爆炸往下一冲嘛。对，我刚才讲这个气密啊，活塞环，你再怎么密啊。还是有点空气会喷下去了，所以等于说不断的往旁边会喷气，喷到曲轴箱里面，所以曲轴箱里面是个正压，它空气会吐出来的。然后呢，我们再回想一下，妈妈在厨房炒菜很辛苦嘛，油烟很重嘛，对不对？吸到肺。对，那油烟呢？为什么有油烟？就是这一些重油，其实机油属于重油，跟沙拉油一样，是重油。对，它只要加热之后就有油烟。这个油烟呢，妈妈不是每个月要清一次那个抽油烟机那个油网有没有？那就滴下来嘛。我跟你讲，那个曲轴下里面那个机油没有燃烧，但是因为温度高，它也会有那种油烟跑出来。那早期的车呢，你正压嘛，油烟怎么办？就牵个管子直接排到大气里面。早期的车以前 Cabriolet 打的化油器是这样子，但现在因为环保要求不可以这样啊，对，当然对不对？不能排到空气。所以呢，那一个会让抽油烟机起很多油的那个管子呢，就接到哇，糟糕了。就是这个进气歧管，对，就接到呢，像你这个车来讲，就接到这个地方。接到这里哦，已经是气管内喽。把那一个呢，机油加热之后的油烟的那个油气啊，再吸进来，进来之后呢，一样6缸就6管嘛，再进到你的燃烧室里面烧一遍，因为实验证实呢，那个有毒的油气再烧一遍之后呢，毒气大大的降低。然后那个气体再经过触媒转化器排出去几乎无毒嘛。但是呢，我刚才不是讲家里抽油烟机要清油网吗？没错。这个没得清啊，这个就在这里啊。所以在这个脏的要死啊。所以这个就是那一个来自于机油的那个油气会累积在这边。所以我们一般去原厂的时候做的那个所谓的清积碳，它倒了一些东西进去，有办法清到这个地方吗？对，所以现在冠莹就讲到重点了哈。我们刚才讲吊点滴哈，我们再翻过来哈。好，吊点滴就是说呢。反正你吸油就这个地方打开来，对，空气油就吸进去，没错。点滴就在这个地方呢，加一个管子，那个药剂一定的量啊，喷洒，你就开油门嘛，一开之后吸进去之后呢，自然而然它就会分布，对，分布到呢这每个管子里面，了解。好，然后呢吸到燃烧室里面。但是我必须跟各位诚实讲哈，那个通常呢是对燃烧室里面的这个活塞和气门。比较有清洗效果，而呢，这里头气管里面的脏污物呢，其实那种方法通常洗不太到，因为你想嘛，燃烧室里面还有燃烧爆炸啊，高温的，刚刚小要谈到嘛，对，高温才能够把那一些所谓的碳洗掉嘛，这地方温度不够，所以通常没什么效果。那黄老师，我问一下，如果说进气歧管没有洗到的话，对于我们车辆的驾驶上有什么不好的感觉？当然有，我想这个小坦一定很有感觉，玩老车的哈。我们上不是讲 NA 引擎嘛，对不对 ？NA 引擎我们讲说马力要提升很困难，要一点一滴的炸出来嘛。那小坦应该都跟我们有同样的经验哦。那改引擎的时候改到呢，气管拆下来拿那个水砂纸啊。在里面磨啊，给它抛光啊，要让这个连空气的壁都能够尽量的合乎光滑，尽量亮面，对，才能炸出一点点的马力。这样子对，所以这个表面的这个表面壁的光滑度当然跟进气是有关系的。原来，但是呢，我现在要讲到更重要的是说呢，这个地方像这一台你觉得好脏，这不算很脏的，这个脏的根本手伸不进去啊，堵在这里，这么厚啊，很厚，好像血管被阻塞一样。没错，就堵在这里，堵在这里，你想嘛，空气根本进不去嘛。是，当然马力不好，没力，耗油嘛，对不对？好，但是呢，我刚才讲说，为什么这一支不算太严重的？冠莹，
对不对？你现在很内行嘛，现在的引擎都流行，都汽油引擎都流行什么引擎？缸内直喷，缸内直喷啊，对不对？喷啊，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嘛，很厉害啊。对对对，尤其涡轮车你一定要缸内直喷才会有那种没有齿丝的感觉，效能才会好。但是呢，缸内直喷呢很惨，缸内直喷，我们先问一下好了，大家有没有印象柴油车？柴油引擎的车主有没有？一段时间哇就开始磨烂，对，然后回原厂。吊点滴，吊点滴不好，加清洁剂不好，就是要把气管跟我们一样拆下来，整个拆下来，清积碳，因为拆下来这边就是一坨跟棉花糖一样。好，那你刚才讲到缸内直喷的技术，其实来自于柴油引擎。好，那柴油引擎呢，跟这种缸内直喷引擎是一样的哦。我刚才讲为什么说这个不会太脏，因为大家看到一个关键哦，大家仔细看哈，来把它拔起来，这是一个汽油的喷嘴。好，然后呢，我插在这里。对。OK。那6支就插着6孔嘛，哈，然后呢，这个喷嘴就喷汽油，那汽油喷洒出来之后，汽油当然可以洗油污嘛，是，一定嘛，汽油很利嘛，对不对？所以呢，包括这一块，包括气缸头里头的就是说你喷汽油以后的这一块，基本上它有相当的清洁效果，因为它在这里喷汽油嘛，所以这边比较不容易。对，所以呢。不是缸内直喷，就是缸外喷，像这是一般的缸外喷射。缸外喷射，它是在气管上喷射，所以至少呢，在进气到了这一段是被清洁的。对，是比较干净。对，它顶多就是说旁边有点垢，但不会有一坨的问题。对，这是缸内直喷，糟糕了。会怎样？缸内直喷哈，它这里基本上根本没有气门，没有喷嘴。然后呢，好，直接呢插到燃烧室里面喷油，等于说这个进气气管。完全没有任何汽油会进来，对，所以呢，这个地方会非常非常的脏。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开过来这一台呢，就是缸内直喷引擎。好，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哇，很棒啊，很有力啊，对不对？但是呢，我想关于也常听那些网友在抱怨啊，台湾的汽油品质不好、油品不好啊，真的。对啊，尤其你有没有发现，近几年抱怨的比以前更多？所以表示现在油品下降了，品质下降了。哎呀，这样就冤枉他们了。可是其实日本车啊，听说就是在日本的车，通常积碳的状况比较没那么严重。是，那当然这也是真的了哈。像比如说我们今天有一些卖那种外汇引擎啊、拆车引擎的哈，通常呢日本进来的引擎都卖比较贵。那如果台湾的车呢，撞车的卖比较便宜，因为差很多、哦。为什么？因为光这个喷嘴就你刚才讲的哈，比如说好这喷嘴哈，这个引擎如果是日本外汇办进来，也是一样跑8万、10万的，哎，这个喷嘴呢通常不会堵塞，接好油门弄好，电一接，砰就发动了，是不是？对。但如果说是这8万、10万是在台湾跑的，是的，不管你用台塑的油，用中油的油，都会怎样？没坏。马是没发，喷嘴拆起来发现根本是堵住的，这跟油品就有关系了。好，这跟油品是有关系。好，那我们现在要讲的就是说，那现在如果说内部的积碳的话，来，我们现在把它打开来哈，我们可以看一下哦，看我刚才讲有没有骗人哈，这是缸内直喷引擎哦。好，我们打开来看哈，大家可以拍一下引擎哈。好，哎，就是跟这个刚刚很像。对，好，你看哈。它这个缸内直喷呢，气管上，我们这边应该拍得到哈，在气管上你看没有像我刚才那个洞有没有？对，它根本没有喷嘴，没有喷嘴，这两缸拍得到哈，没有喷嘴哈。然后呢，它的喷嘴是在正上方直接插下去，在这个地方。对，所以刚才讲那个油烟经过气管吸进来。得不到汽油的一个清洁效果，对，就会很惨，对不对？所以气管就会有一些积碳。对，所以呢，今天在台湾呢，第一个会遇到就是说，那当然台湾油品不能跟先进国家比啦。是。那么缸内直喷呢，我们上次讲以前有聊到，因为它没有那种进气气管那一种涡流的效果，它直接就是这一个高压喷嘴，大概300bar直接一个很好的雾化。直接喷在燃烧室里面，感觉像奈米一样。对，要很非常细微。所以呢，油品跟这个喷嘴本身的品质，就很关键，就是很敏感就对了哈。好，所以呢，我们常会发现说，引擎抖动啊，要么就喷嘴有问题，一支8000块，很贵的哈，6缸68 48。OK， 那第二个就是说，里面的积碳呢，如果已经变棉花糖的话，当然就不顺嘛，对不对？所以呢，你第一条路就是说，你在定期的每2万3万有状况的时候呢，就必须。我刚才讲了，吊点滴无效，加清洁剂当然无效，因为
我在网络上跟大家聊过这个事情，但很多网友还是会讲说，那我就加清洁剂就好啦。我觉得比较简单啦。对，我今天趁这个节目再跟各位讲一次，重点是我应该一直重复讲喷嘴的位置。你今天呢加到油箱里的油，你加清洁剂，它还是要透过喷嘴喷出来。是，所以重点是喷在哪里呢？缸内直喷引擎是喷在燃烧室内，你洗不到气管的。是啊，没错没错。对，这是重点哦，这是重点哦。缸内直喷引擎洗不到啊。对，如果你是缸外喷射的，就是一般传统，不是缸内直喷的，可以哦。你真的油箱定期倒那个什么除碳剂是有些许效果。缸内直喷是没有的哈。所以要先搞清楚自己的那个引擎形式到底是缸内还是缸外。是，那现在当然主流都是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嘛，所以都会有这个问题。所以第一个渗血油品，第二个呢，可能这个积碳部分要去清洁，但是呢，每清一次代价不菲啊。对啊，对，整个气管全部拆掉。是。那今天我跟各位报告一个像我自己的车啦，好，我都会。庞老师，你有配包吗？有法宝，有配包。啊，是每个人都办得到的吗？对，有但你没有把它 DIY， 但是你可以去车厂要求他们做这个动作。哦，真的。好，我们现在看一下哈。来，我刚才不是讲一个有这个 PVC 阀有没有？对。跟各位说明的，大概就在这里哈，因为摄影机可以拍得到哈。来，你看这个地方哦，好，这个地方哦。要拔起来，这就是一个 PVC 阀。然后呢，现在如果发动的话，这个地方就嘣嘣嘣嘣很多那个油气喷出去，很臭。然后呢，它透过这个管子，你看，进到吸气端，去做燃烧嘛哈。好，那这里可以做什么事情呢？我弄给大家看哈。我猜一下哈。老师你在猜什么？来，其实这是一个改装的动作了哈。好，这个就是 PVC 阀。你刚刚把 PVC 把对这个废气进来，透过它呢导入到进气端嘛。那我们台湾精品，是台湾人发明，我觉得很棒。这个对等一下我要讲那台湾人发明，就是说，我们就想，那我们可不可以在中间截段加一个过滤器，那就是油网啊或机油收取器啊，然后呢让比较干净的空气呢进入气管不就好了吗？听有点道理哈。这样有道理哈。好，我们今天就要跟各位示范这个哈，这个东西已经量产了哈，就在这本来就有装，因为我刻意要录影的关系，我把它还原原来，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什么东西。来，我们看一下这边，它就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还是说还要定期的也要清？好，冠仪就问到一个很棒的重点哈，来，冠仪看一下哈。这个你猜，庞老师，我看不懂，你猜这个什么东西？这个很有趣哈。刚才那个管哈在这里哈，在这里 PVC 哈。OK， 我们今天呢，它的做法就是说，我把原来的管子截掉，然后呢，一端接其中一管，一端接另外一管。对，那本来那个。我刚才为什么讲抽油烟？它基本上就是抽油烟机的一个同样的意思哈。我转给大家看哈。这个啊。对，你看，其实很简单构造。里面就是一个油网。里面就是一个油网。它就是一个油网。对，然后你看里面是不是有油？有有。这里面竟然有油我这个车不常开哦，我这个车排油烟机那个。对，我这个车大概装了之后。看开有没有2000公里哈，很少开。你看里面就已经有这样的油。有哈。天哪，所以不常开就已经这样子了，那万一常开怎么办？是啊，所以你看这个油，原厂的管子它就直接通嘛。对。原来这个油是要被吸到燃烧室里头，是要吸到气管，会脏污的，会变棉花糖，会一团的。对。但是因为你有这个东西，它其实是个油网，不是什么难的事情。对。好，拦截，然后滴在这里面。当然，你这个杯子啊，可能就要比如说每5000公里、1万公里啊，要请保养厂打开来倒掉，然后再盖起来。可是这个有没有原厂保护的问题？这个东西当然了，以原厂的规则来讲，只要任何非原厂的装备，当然都可能会出现保护的问题。对。但是呢，我刚才为什么花这么长时间跟各位解释，就是说，不管你是不是缸内直喷的引擎。好，我们之前还闹出有些车厂不是因为积碳还要召回吗？对不对？就是说我要强调说，缸内直喷引擎是气管那一端你永远洗不到 ，OK？ 但是呢，就算你不是缸内直喷引擎好了，你包括气管、包括燃烧室，刚才小坦都有提到嘛，对，都会有积碳。那我们今天如果说这一个油气你直接给它阻断掉之后，不管任何形式的引擎，对你的引擎绝对都是有利无害的。因为我为什么花那么多时间讲那么清楚？就是说，你想就知道。我本来就是个气管嘛，是我把截断，加了一个油杯嘛，一样封闭回路。对，好，那你原来的这一个哈，有人讲，哎呀，对那压力会不会影响啊？车会不会坏掉啊？
所以我一直慢慢讲，就是原厂的这个阀你还是保留。到时候回去原厂的时候再换回去。这个阀门哈，就是因为我刚才讲那个 positive 哈，那个正压的压力多少，你还是保留。我只是把这一罐气管呢夹着一个滤油杯啊，好，所以对整个引擎的运作不会有任何的影响。好，所以我蛮建议的啦哈，尤其是缸内直喷的引擎，好，那当然保固问题你自己要跟原厂谈啦。对，我是说对你引擎好的话，加装这个你本来可能3万公里要清一次积碳的，加装这个之后呢？但这个没有办法真的是实验，有数据，对我保守估计8万10万应该都还没有什么问题，而且它可以大大的降低就对了。对，那当然，所以我的车每一台都装了，好，大家可以参考看看。哦，原来是这样，所以其实如果说我们加了这个之后，说实话，平常日常生活当中，我们有一些正确的观念或者是正确的开车的方式，可以减少一些积碳的产生。除了刚才我们说注意油品嘛，是，就是如同刚才小坦提到的哈，其实这个积碳就是要高温、高流速哈，所以呢。尤其柴油引擎了哈，有一些那种所谓的那个过滤器哈，亮灯啊怎么样？其实那原厂你请坐喝杯咖啡哈，大概1个小时吧，啊怎么那么久？在做什么事？其实没什么事啊，技师只是出去18标从头到尾走一次而已，对，就是让它进入一个高转速。有高转速、高速度之后，它进入一个所谓再生状况就好了。所以长时间的慢速行驶的确，对这个积碳累积是比较不好的。就是停停走走的状况底下。对。那有人告诉我说，如果说你平常都在市区使用的话，你要不要1个星期，或者是可能2个星期之类的，你就去跑一趟高速公路，这样子呢，你跑的时候呢，就可以让那个在高速的时候就把积碳给排掉了。这个讲的是真的还假的？这个讲的是对的啊，这讲的是对的啦哈。只是说有没有必要因为这样你刻意改变自己的驾驶习惯？我觉得不见得需要这样子。好，只要呢你车上加了一些装备，我觉得应该就 OK 了，倒不用因为这样去改变你的驾驶习惯。不过理论上是没有错的。高转速的时候呢，的确气碳会比较容易喷出去。我刚才讲那个累积让能够剥离嘛。对。所以庞德老师，你刚才讲说这是原厂的嘛？对，这原厂的。然后呢，我们要把它装上去，是换成这个。那应该这个就不要了，是不是？对，像我刚才讲，这个 PVC 阀你要保留，然后呢，它这个接头你要保留。我们只是要把这个管子移掉，换成这个，我们干脆做看好不好？你示范给大家看。来，我今天给西又带来了哈，它这个原厂是一个封住的，我们要加热。哦，原厂的这个加热，然后截取部分，这感觉原来开刀哈，很酷哈，很酷哈，移花接木一下。对，这一定要记得。那保养厂如果说拿美工刀切掉，完蛋就不能还原了哈。哦，就把烘烤之后，你看，烘烤之后呢，这就可以拉开来了哈。哇，里面还有油。然后这一头呢，就接其中一端。哦 ，OK， 好，这样就好了吗？另外一头一样，我们再来烤一次哈。它现在前后它本来是很紧的哈，一样把它烤热。稍微烤一下。庞老师，你这个在外面，如果说请外厂帮我们装，差不多5000块，是不是装到？看车型了哈，因为零件其实不贵了哈，几千块。但是呢，看车型那个施工程度不一样。但是这个东西，我不建议自己 DIY。小坦跟我可以 DIY 了哈。对，可能还是需要还是需要有一些 know how 哈。装在这个2个的。对。然后呢，你看，你再依照原来的位置哈，来，我们在车上哈把它装回去。再把它装回去，很聪明耶，那2个很重要，那个转接头很重要。有点挤哈，来，我再慢慢做哈。好。因为你没有它原厂的转接头呢，你根本没有办法跟原来的那个孔位合上去。所以你必须保留原来的那一个，原来那个接头。这样有聪明哦。庞老师，这真的有点复杂，所以真的要一般人装有点困难。对，但是这个东西其实不难也不贵的东西有很好的效果。是啊，可以跟着保养厂讨论。对。OK， 好，基本上放在那个位置哈。放在那样子。对，放在那个位置，然后刚才那2个接头有。一样，一个萝卜一个坑。一个萝卜一个坑。可是庞德老师要接什么样的一个头？有没有规定说哪一个头接在哪里这样？那但你就知道原来的位置装回去。你看，大家应该还记得，这边还拍得到哈。刚才原来那个位置嘛一样。把它扣进去。OK， 然后这一头呢也是一样。我们另外一个头，对，另外一个头在这里。一样把它接回去。但我们现在没完工我们等下慢慢弄。只是说大家现在有看懂它的意思了吧？有。本来是这边直接
直接就过去了嘛，对不对？对对对。现在是我们经过是一个 bypass 的概念。OK， 接了之后呢，来，得，进到那个过滤杯，是滤到那个杯子里头。对。干净的空气呢，再由这一条导入到该这个气管的位置。大家了解了哈。懂了。对，其实就那么简单的原理。然后呢，重点是跟原来引擎相关的这个 PVC 阀你是不动的，它还是一样在这里。所以呢，原来引擎该有的压力它还是保存，你不会受影响。对。只是本来空的管子，你变成多了这个过滤装置。然后你看，我觉得很巧妙，就有时候台湾精品真的很棒哈。你不要以为这种东西会装乱七八糟的，它做的非常漂亮。我刚才拆之前大家有印象哈。它是因为针对你这个车，你要装的时候，你跟他讲我是什么车，它有套件，它直接很漂亮，就直接固定在这个地方。对。所以当你上面那板件完全装好之后呢，根本看不到任何这种非原厂的装备。对，可以装得非常漂亮。其他的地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可以去跟这个保养厂好好讨论一下。但坊间也有一些做的很劣质的啦，那一个800、1000的。对，也有那种东西，但是我觉得有好东西可以装，大家应该跟保养厂讨论一下。而且其实刚才庞德老师你讲说，以加装这样子的东西，它多了一个滤杯嘛，对，然后差不多可能3、5千之类的，然后可是你却差不多8万之后，也许你再去清积碳，跟我们一般，比如说我们要清积碳，一次可能1万多块钱。对，因为把气管拆下来。是，因为这一种清积碳必须气管全部拆掉。你看这个气管要拆它，包括你看这个滤芯。包括油轨，包括节气阀，很多东西要拆掉，所以我在工钱跟你收个1万多块也不为过。对。但是其实只是为了把那个脏东西弄掉而已。对。但如果说你先做这个预防措施的话呢，我相信会省了不少的荷包钱。所以基本上这样子真的是就可以预防一下我们那个就是比如说在引擎的积碳过多。对，尤其是现在都缸内直喷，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以前我总觉得说清积碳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但是现在因为缸内直喷之后，那一块根本清不到，情况非常非常严重，而且很多人以为说，那我就缸内直喷引擎，我就一定要每几万就要花一次大钱，没有办法，其实不见得是宿命哦。你只要加一些小的东西，可以做很好的预防动作。那所以就是不论是柴油引擎或者是汽油引擎，都很建议装这个东西。对，但缸内直喷的话，我非常建议。但我刚才前面有提到，你任何形式的，就算不是缸内的，多装这个，反正你吸进来空气油气减少嘛，对引擎只有好处没有坏处。所以庞德老师，你教我们说怎么知道说这是积碳的原理嘛，甚至于怎么清积碳，还有就是说我们在开车最后，你跟大家分享一下，如果说开车的时候什么样的反应呢？我会觉得说，我的积碳好像的严重程度比较高的。对，说到这很重要。其实现在车科技越来越厉害啊，常就是说一些隐性的、比较微小的症状呢，车主很难察觉。对，比如说我们刚才前面提到那种异常点火、异常燃烧，火焰塞还没点你就点嘛，那个叫爆震嘛。那你爆震的时候呢？引擎上面有2个好像医生的听诊器一样，那个，听到knocking 就 knocking 的时候呢，它就退震时，马上又没有爆震了。但其实那个时候你效率变低了，你并不知道。对。所以呢，有一些车子呢，可能平常开没事哦，然后呢爬坡，也没事，其实那个时候可能。